准备好快乐爱与和平的信念，我们准备好就算前路布满敌人的陷阱，也要相信会看到曙光。勇敢向前，勇敢向前，勇敢向前，我们从不畏惧困难，我们要把它攻破。勇敢向前，勇敢向前，勇敢向前，心中不变的信念终实现。勇敢向前，勇敢向前，勇敢向前，我们从不畏惧困难，我们要把它攻破。勇敢向前，勇敢向前，向前，心中不变的信念终实现。上集说到，储藏室的钥匙被人所盗，几经波折，喜羊羊终于得以找回，而灰太狼出于保护，也袒露了真实身份，与小灰灰相认。可不料此时仲阳却中了白眼狼的圈套被抓。羊村守护者之背信弃义。小灰灰，狗狗啊！喜羊羊哥哥啊，我们在这里哦。小灰灰懂事了，他绝对不会暴露我的身份。不是说好了在原地等我的吗？外面很危险的。我现在有爸爸保护，不危险了。你说你爸爸在这里吗？就在这里啊。你是说狗狗是你的爸爸？是啊。这下完蛋了。哇，你看我的小狗这么像不像？这是吓死我了。哎，原来你和狗狗在玩过家家呀。叶子已经被我找到了，我们赶快回去吧。大伯说的泥潭究竟是哪儿呢？总之按照之前约好的，你快去泥潭等我。大伯，你之前说的泥潭究竟是哪个泥潭呢？不用去泥潭了，带喜羊羊去储藏室吧，我已经准备好陷阱等着他了。是师伯，大家也在。绝不能让儿子趟这浑水。师伯，我把钥匙带回来了。上当了。太好了，喜羊羊。师伯你也太热情了。糟了，钥匙掉了。你们让我把钥匙捡起来。喜羊羊哥哥，你的钥匙。哎呦，大伯先别动手，小灰灰在。先放手。喜羊羊哥哥，你的钥匙。谢谢你，小灰灰。喜羊羊，把钥匙交给我吧。你们究竟是谁？我是你的好师伯呀。你露馅了。哎呀，沾到水了。既然被你识破了的话，那我们只好强来了。乖乖束手就擒吧。这样会伤到小灰灰的。
我们赶紧走吧。你们还想赖到什么时候？快给我追！这群泥人连一只羊都捉不住，气死我了！今晚就找你们出出气。别担心，喜羊羊，你们能配合一下我吗？假装害怕的样子。怕什么？喜羊羊会来救我们的。是的。你们看这是什么？回家。有了这宝贝，来了也不怕。哎，赐予我力量吧。那怎么没有反应啊？只有心地善良的人才能使用这些装备。不可能。你们别得意，等我抓到喜羊羊就把储藏室毁掉。总算摆脱泥人了。狗狗，你又救了我呢。我救的又不是你。爸爸说过，好朋友一定会保护对方的。喜羊羊，谁愿意做你的朋友啊？原来是朋友，难怪你阻止我抓喜羊羊。大伯，你听错了，那时候我只想救小灰灰，喜羊羊是趁机逃走的。别说我不警告你，再抓不到羊，你自己也恢复不了原样。爸爸，今晚我给你做了个新家。小灰灰，你在哪儿？喜羊羊哥哥叫我了。下次我一定能行的。该怎么进去呢？我敲晕了你再带你进去。爸爸，哥哥，你在干什么？狗狗。我来帮你挠挠。我也来。不，我是来抓羊的。看来得先把儿子支开才行啊。不好吧，这么快就找到我。越来了。儿子，求求你了，离开一下吧。那机会来了。这是我编的友情手环，我们戴了手环就是一辈子的好朋友。糟了，又来了几个泥人。对不起，我们没找到喜羊羊。他睡着了。我们溜吧。你们找了这么久都没找到喜羊羊吗？
我要造一批新的泥人，换掉你们这些没用的家伙。哎，呵，呀，他肯定是累到忘了房子里的石屎砖地。我出去造。不要。哼。很好，你们走运了。现在有个机会给你们将功赎罪。汪汪汪！我跟狗狗去的地方很危险，小灰灰，你就待在这儿吧。我不要，我也要一起去。汪汪汪汪汪！好吧。汪。那我们就先出发了。得想办法先引开守卫。狗狗，快回来！汪！只好硬碰硬了。狗狗的计划真妙啊。是谁掉了草绳结？你们等等我。就算是泥地也阻拦不了我。泥地不能，我能。白眼狼，给我上。哎呀，哎哎，哇，休想逃跑。哎哎，狗狗有埋伏，狗狗快跑！狗狗，抓住它！做得不错，灰太狼。灰太狼，你不是很聪明吗？他在你身边卧底这么久，你都没发现？爸爸，你为什么要捉喜羊羊哥哥？不是说要做好朋友吗？喜羊羊，美羊羊，懒羊羊，沸羊羊，慢羊羊，软绵绵，哼太狼，灰太狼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。你早已为我变得更香，天空已为我变得更蓝，白云变得更柔软。有什么难题去牵绊我都不会去心伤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，是岁月浪琴把我吹拂也当作游戏一场。什么时间都爱开心，笑容都会飞翔，就算会晒得站不起来，永远不会沮丧，在岁月天气拥有教练大笑的力量。虽然我只是羊，